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。刘大爷是一位老年痴呆患者，来医院就诊时出现了发烧、咳嗽、呕吐等一系列症状。老年病科主任副主任医师李静称，根据患者入院时做的腹部 CT， 可以看出肠子内有大量的气体。老人常年卧床，每天用鼻饲管喂流食，腹内怎会出现这么多胀气呢？大爷的老伴称，大爷发病前一天用了一个偏方，因为老大爷天天卧床，导致长期便秘。老大爷的老伴听说生吃土豆可以治疗便秘，就把一颗很大的生土豆打成汁，用鼻饲管喂进去了。第二天，大爷就出现了恶心呕吐的症状。原来生土豆导致大爷胃胀气、恶心呕吐，呕吐物又误吸入肺部，导致吸入性肺炎，造成大爷高烧咳嗽。土豆虽好，但千万不能生吃。一，土豆千万别这样吃。土豆是很多人都爱吃的健康食材，物美价廉，好储存，营养也是特别丰富，吃法更是多种多样。但是吃了这么多年的土豆，您还真不一定吃得对，营养价值大打折扣。醋溜土豆丝、牛肉炖土豆、干锅土豆片、地三鲜，这些土豆的家常菜做法可太下饭了，让人不知不觉中就多吃了一碗米饭。但其实这样就相当于多吃了份主食，因为土豆属于薯类，是主食中的粗粮类，而米饭属于谷类，是主食中的细粮，它们的主要成分都是淀粉。同时土豆也比较吸油，为了保持口感，很多做法里放的油也不少，甚至还会先过油再烹饪，热量更是翻倍。总是这样吃，摄入过多的碳水化合物就容易导致血糖升高发胖。二，土豆这样吃营养翻倍。和精米白面相比，土豆虽然淀粉含量也比较丰富，但它的热量升糖指数都更低，用它代替部分主食才符合合理膳食的原则，也是糖尿病患者、减肥人士的福音。一，蒸土豆。土豆蒸熟后食用，营养流失最少，放凉后再吃更健康。因为土豆中含有抗性淀粉，对防三高、护血管有很好的帮助。生土豆中抗性淀粉含量可达50%到70%，加热做熟后只剩不到10%了，而放凉后有一个反生的过程，抗性淀粉也会成倍的增加，此时再吃就能摄入更多的抗性淀粉了，充分发挥土豆的营养价值。二，土豆泥。血糖正常的朋友还可以把蒸好的土豆碾碎做成土豆泥，配上别的蔬菜水果，营养和口感都能好。酸奶土豆泥的做法如下：将土豆蒸熟后去皮，晾凉碾成泥，放入应季的水果丁，淋上酸奶即可食用。但糖尿病患者就不建议吃土豆泥了，因为土豆泥更容易消化吸收，升糖指数更高，不利于控制血糖。并不是说土豆泥不能作为家常菜来吃，醋溜土豆丝、土豆烧肉等美食还是可以吃的，注意吃的时候要减少一些其他主食摄入量。三，红烧土豆。土豆和牛腩简直是绝配，两者搭配在一起能互补营养，为身体补充足够的维生素和矿物质以及蛋白质，同时也能促进身体对胆固醇的吸收。四，炒土豆片。把土豆切成薄片后再烹调，
这样能减少营养物质流失。不过，炒土豆片前不能用水长时间浸泡，以免使得营养物质流失。三，经常吃土豆，好处多多。土豆为什么这么备受营养专家的推荐呢？一，辅助控四高。土豆是非常好的高钾低钠食品，其钾含量丰富，几乎是蔬菜中最高的，很适合高血压患者食用。它富含抗性淀粉，在体内消化缓慢，吸收和进入血液都比较缓慢，同时可以干扰缓解糖分的吸收，降低血糖水平，并提高胰岛素敏感性，有助于控制血糖血脂。而且土豆的嘌呤含量只有每100克 6.5 毫克，比其他主食如小米、大米、红薯都要低，适合高尿酸人群食用。二，保护血管。土豆热量低，不容易转变成胆固醇、脂肪，同时抗性淀粉还起到了清洁的作用，阻止胆固醇的合成和利用，有助于防止心血管疾病。三，通便，改善肠道健康。土豆富含膳食纤维，中医认为马铃薯性平味甘无毒，能健脾和胃，益气调中，通利大便。它所含的抗性淀粉其实也是一种益生元，对平衡肠道菌群的健康很有帮助。四，补充维生素。土豆含有核谷类粮食所没有的胡萝卜素和维生素 C， 其所含的维生素 C 是苹果的10倍，它也是所有粮食作物中维生素含量最全的，其相当于胡萝卜的2倍，大白菜的3倍，番茄的4倍， B 族维生素更是苹果的4倍。五，预防疾病。中医认为土豆具有和胃健脾、益气调中的作用，可以预防缓解胃肠道疾病。所以从营养学来分析，土豆中的蛋白质含有多糖蛋白，可以预防因脂肪沉积导致的心血管疾病。六，美容养颜。土豆含有维生素 C、 维生素 E、 绿原酸等抗氧化物质，彩色的土豆含有花青素，可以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增强血管弹性，改善人体循环系统的功能，还可以保持皮肤光滑有弹性。四，吃土豆的注意事项。一，发芽土豆不要吃，土豆很容易发芽，产生生物碱毒性，食用后可引发中毒。二，脾胃不好，有肠胃疾病的人也要适当少吃。土豆中含有大量的淀粉和纤维素，食用过多容易产生气体，引起腹胀、腹痛。三，不宜与香蕉同食。如果土豆和香蕉一起吃，会导致化学反应，使人长出斑点。因此，建议每隔15分钟以上吃土豆或香蕉。四，怀孕期间少吃土豆。在怀孕期间，你不能吃太多的土豆，即使你想少吃也要控制，要避免吃太多土豆，因为土豆含有更多的淀粉，如果你吃太多的土豆，很可能会导致肥胖。由于怀孕期间运动量减少，如果你吃太多高热量的食物，很可能会导致肥胖。五，糖尿病患者要控制好量。虽然土豆中含有抗性淀粉，但也会升高血糖。吃土豆时，建议代替部分主食，控制好量，更有助于控糖。除了减少主食的摄入量外，糖尿病患者吃土豆还有几个小窍门。一，不吃土豆泥。众所周知，食物加工的越精细，其升糖指数越高。糖尿病患者在吃土豆时，尽可能原汁原味，
建议不要吃土豆泥、土豆饼等。二，选择口感清脆的土豆。虽然都是土豆，但是也有品种差异。市面上常见的有黑皮土豆、黄皮土豆、红皮土豆等。通常黑皮土豆相对于其他两种淀粉含量更高，常用于红烧、蒸、煮，而另外两种淀粉含量会相对低一点，口感更清脆一点，常用于炒土豆丝，但同样可以用于红烧、蒸、煮。糖尿病患者建议尽可能选择淀粉含量低一些的土豆品种。三，烹饪时间不宜过久。糖尿病患者在吃土豆时煮熟即可，注意不要烹饪过长时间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土豆不能生吃，大家也不要为了缩短烹饪时间而吃没有煮熟的土豆。五，土豆的选购技巧。一，看形状。圆形的马铃薯属于粉质马铃薯，适合用来做成沙拉或者土豆泥，而细长的五月皇后品种则属粘质，不容易煮烂，适合用来做咖喱，表面过于凹凸不平的避免购买。二，看表面。挑土豆要挑表面光洁的，芽眼较浅的，这样的土豆好削皮，土豆利用的完全。要尽量挑选肥大而匀称的土豆，表皮无干巴和糙皮，无病斑、虫咬和机械外伤，不萎蔫、变软，无发酵酒精气味的最好。三，看颜色。要买黄皮的土豆，黄皮土豆外皮暗黄，内色呈淡黄色，淀粉含量高，含有胡萝卜素，口味较好。另外还要注意皮层变绿的土豆不要购买和食用，因为其中含有的龙葵素有毒性，加热也不会被破坏，吃了会中毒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